天猫魔屏在国外，因为网络原因，天猫魔屏上很多视频无法观看 ，VIP 会员也不行，怎么办？配一个海外华人专属神器 C 加路由器就好了。支持国内音视频软件 APP 全球使用，支持国内所有智能设备全球无差别使用。上市8年以来，已经销售全球70多个国家或地区，好评率达100%，无一差评，用也非常方便。只要用网线接在家里路由器或是 modem 后面就好了，不需要任何设置。天猫魔屏投影连接 C 加路由器的 WiFi 无线信号，就可以和在国内一模一样使用了哦。所有的内容都可以正常观看了。C 加路由器，海外华人专属路由器，京东有售，搜索 C 加路由器就好。